婚姻之事，父母之命，媒妁之言，你怎能不嫁呢？我就不嫁。这聘礼都收了，你不嫁也得嫁，由不得你任性。完事儿了，来吧。同入洞房。师傅啊，没气儿了。师傅啊，对不起，对我不是故意的，我不是故意的。我不是故意的，我是故意的。你骗我，你骗人！好了好了好了，娘子，还一句话呢，娘子。